2位吗？哎，请坐，请坐。2重一个牛腩哦。好，等我一下哈，来，等我一下哈。标种，花了15亿重新装潢，所以这一栋现在归汉来集团管理。住一个晚，这个就是日月潭的分界线，所以我们不超过小岛。这首歌曲叫做《脚步》，跟你比。这是我们我们到尾拢习惯就欧嘛哈，伊无啥爱欧的感觉。这有迄车呢。从这边下去了是吗？没有，从这里，从这里，来，从那边上来，那边下去。师傅从。Where are shadows in it? No, it's anything that close. Yeah, no fun. Okay. If they do that. You're filming? Good.
plus c'est un défaut de. I thought about going back to Taipei to meet my new friends again, but now I'm just going back early. Yeah. For 1 week earlier before my flight.那我下一站我们不多多介绍了，我们来介绍周边的景点。来看一下我们右手边在陆客的船上。那我以前在陆客有一个很好笑的现象，不管船上是哪一省的客人。
尿。我也有。这个口味很差，它比较甜。哦，这个比较甜。它黄的是我们北港57号最好脆吃，全国最好吃的。董万，大耳朵来了吗？那个他的愿望好单纯，写大学顺利毕业。
吧。刚刚吃东西要吃，因为它牌子这样不要动。你换吗？